Hello，大家好。为什么说冬天吃萝卜好？因为冬天天气干燥，容易感冒和咳嗽。首先将木耳泡水半小时。白萝卜去皮，切去头和尾。我们买白萝卜的时候，又买皮肤白的，看上去皮肤就好像有水那样。买的时候还要看它重不重，这样的萝卜才新鲜。白萝卜里面的水分多，这样的萝卜会特别的甜。将白萝卜切成三角形，将切好的萝卜放在碟子里备用。用半个红甜椒去去里面的籽，也是将红甜椒切成三角形，形状像白萝卜一样。将切好的甜红椒放在碟子里面备用。白萝卜是寒凉之物，所以用姜来煮。将姜切成片，蒜头压扁，再将蒜头切碎。将葱白切成粒，葱分开切成粒。切成后，将它们放在碟子里备用。这是我在市场里买的新鲜炸豆腐。将豆腐切开两边，这样容易吸收萝卜的甜味，吃起来更加鲜甜。切好后放着备用。半个小时后，将木耳洗干净，捞起。用清水再洗一遍。将清洗好的木耳放在一边备用。材料准备后，开始开炉。锅热，倒入油。油热后放入姜、蒜蓉、葱白，将它们翻炒。你闻到蒜蓉的香味就可以了。然后倒入白萝卜，将白萝卜翻炒均匀。用姜炒一下白萝卜，令到白萝卜不会寒凉。将木耳均匀的放在白萝卜上。炸豆腐也是均匀的放在白萝卜上面。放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因为太用力，炸豆腐容易烂。现在撒上糖、盐、蚝油、沙茶酱。如果你家里没有，也可以不用。将所有的材料慢慢的炒一下，不要太大力。太大力炒的话，炸豆腐容易烂，上碟子的时候就不好看。炒好后，加上1碗的水。现在水已经烧开了，
盖上盖子，转小火煮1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现在放上红甜椒，再盖上盖子煮1分钟。煮1分钟的红甜椒又甜又脆。1分钟后就可以啦。撒上青绿绿的葱花，这样看起来的菜非常的漂亮。这样看起来是不是很有食欲？如果喜欢我这个视频的朋友，请帮忙点个赞，给个评论，订阅，翻炒一下就可以上碟啦。哇哦，好清香的萝卜鲜味，清清淡淡的一个菜。如果鱼肉吃多了，试一下这个萝卜炸豆腐，清甜美味。好啦，这一节就到这里啦，我们明天再见。再撒上一点葱花装饰。谢谢你的收看。